常规检查就是医生取阴道分泌物送检验科，显微镜下去检查这个白带的清洁度、炎细胞是否有，还有一些特殊的病原体，像滴虫、细菌性阴道病的病原体，还有淋球菌等等。刮片是传统的说法，我们现在就叫脱落细胞学的检测，叫液基薄层细胞学，也叫 TCT。 这个是用来筛查宫颈癌前病变的目前最常用的一种检测手段。它就是用一个刷子刷取宫颈表面脱落的细胞。